上一集我们在大院市场补充好能量后，这一集我们继续往北走，前往我慕名已久的朝雾高原，去那边看乳牛、草原跟富士山。我之所以想去朝雾高原，又是因为看到 Google 地图上的这些照片，害我也想一边看牛在富士山前面吃草，一边发呆。而且今天会走一段日本国道139，也是很多骑士会去的富士山兜风路线，这让我好期待今天的行程啊！我们今天会从富士市区出发北上，经过富士宫跟朝雾高原，然后过本溪湖，晚上住明泽村。中间会经过的国道139绕了几乎半边的富士山，所以一整路就是富士山看到饱。如果你有机会到静冈自驾，一定要来走一遭。这一沿路也有很多景点可以去。我们今天的2个目的地是白丝瀑布跟朝雾高原。现在进入白丝温泉，然后白丝瀑布白丝瀑布，然后这个停车场还有 bike 专用的位置，一次200块是收费停车场。不过后来我们有发现一个更近更便宜的停车场，这后面来说。原来这个停车场的富士山也蛮大的，而且今天好蓝哦。这个风景区主要是看白丝瀑布跟樱子瀑布，而且这个时候红叶应该很漂亮了。这个停车场周边整理的还蛮观光的，有吃有喝，整理的还不错。今天早上送来就做成冰淇淋，这么快？有啊，今天早上的牛奶就马上400送了，本地直送。希望下午还看得到牛。在走向白丝瀑布的时候，我们发现小卖店旁边有一个更近的终点停车场，而且也更便宜。终点这边还有一个驻车场。100块，在要消费，对，消费800元以上，对啊，就无聊，对啊，那可是不消费的话才100，就100，对啊。其实可是没有人来停这边，没有发现，因为一到就被那个指挥的叫你进去了。其实从入口的圆环进来之后，顺着左边的小路慢慢开进来，就可以到这个停车场了。如果大家有推婴儿车或是跟老人家来的话，停这边可能会比较快。叶子红了。我们是11月24日来的，这个时候来好像还蛮刚好的。富士山白头了，但气温也不会太冷。然后红、黄、绿叶都有，颜色很丰富有层次，跟全红叶又是不一样的美景，开心。不过日本有好几个叫白丝的瀑布，如果要查这边的红叶情报，记得要注意看是富士宫的白丝瀑布。如果看到清井泽或福冈的，那红叶的时间就不对了。
哇，那个瀑布上有彩虹哎，而且好明显哦，太漂亮了。白丝瀑布也是富士山世界遗产的组成之一，水源是来自富士山上融化的雪水跟雨水，从山壁间流出形成瀑布，不是来自溪水，所以整年水量稳定，每秒可以有1.5吨的涌水，水可以这样子源源不绝，我也觉得实在很神奇。白丝瀑布大大小小有数百条水流，这一整片瀑布群的范围大概有150公尺。我没有站到瀑布下面，但是光站在旁边就能感受得到，空气里应该有满满的负离子吧。你看这鸭子好像在坐飘飘船一样。结果还要逆流游回去，好辛苦。这水也太干净了吧！接着沿旁边的楼梯往上走，就可以上去白丝瀑布的展望台。这里一定要上来，因为可以居高看到白丝瀑布的全貌，背景还有富士山的山头，配上红叶，太漂亮了。看指标走，还有鹰指瀑布的展望台。这个富士山好像偷偷摸摸露出来一样。哇，这瀑布还蛮大的耶。相对白丝瀑布有很多水线，是温柔的瀑布。那鹰指瀑布就是比较澎湃的类型，它的主瀑布落差有25公尺，水源来自一条叫做支川的主流。不过旁边还是有像白丝瀑布那样的从山壁中流出的涌水小瀑布。因为遇到很漂亮的红叶景观，就拍得稍微久了一点。我们在白丝瀑布这个景点走了2个半小时，一般来的话应该1个半到2个小时就差不多了。接着我们要继续骑，前往朝雾高原去找牛了。这一路上车流量不算大，空气好，景色空旷，富士山又大，难怪会成为推荐的兜风路线。有朋友问我11月底在这边骑车会不会很冷？其实会，就很像在台湾遇到寒流来还要骑车上班那样。但只要全身包好保暖防风的装备，有太阳的白天，骑起来还是很舒服。不过没有日照的阴天，或是过了4点半，太阳西斜之后，气温骤降，风就蛮冰了。我还因此在日本买了一双下雪再戴的厚手套来用。建议11月的话，最好5点天黑前就不要骑了。从白丝瀑布骑不到10公里，就进入朝雾高原的范围了。但问题是，牛在哪里？根据我事先的调查，
似乎只要骑到国道139旁，就会看到有富士山的大草原，然后就看得到牛了。我们骑到了，但是看到那没有放出来哦，然后就不知道怎么都放他们出来了。会不会找到？于是我们就开始乱绕，先绕到附近的东京农业大学农场，因为 Google 地图的照片有拍到富士山跟牛。在右边啊，这里不知道能不能没有人进去的。接着我们又骑到朝雾高原的道路休息站。我绕一圈没有看到你们，不用进去了吧？它应该是跑到上面去啊，这边有展望。看一下这里什么写的？这里写牛乳工坊、茶工坊、camp 场。所以不会是在那边哦。实际上就是上面那边吧，不知道会不会。所以我前面还可不可以上去？前面哦，那你骑看，我也不知道。啊，上去好像没东西了哦。骑看啊，我也不知道。因为功课没有做好，绕一圈没有看到农场，我们就走了。其实没有下车走一走很可惜，因为休息站的后方有视野很好，可以看富士山的展望台。而且我们也因此没有吃到朝雾高原的牛奶冰淇淋。后来我们决定回到国道139旁的草原，去那边看看有没有往富士山的小路骑，然后就迎来了今天这一趟旅行的高光时刻。这好白哦！那个，继续跟他玩。结果过没多久，又来了一只橘猫。你的手套都掉地上。哦。你认不认识这里的牛啊？你知道他们都几点出来吃草吗？那个来吃。哪里？黑猫。里面有只黑猫。来，过来旁边。我们就拍3只。对啊。你就拍3只嘛。对啊。还喜欢人家按摩。只有人养的才会这么亲的。咦，拍下来了。你们是有人养的，你怎么跑出来？没有鱼啦，拍谁了？带鱼给你吃。哎，那个这只黑猫的那个东西好好看。嗯。什么事啊？哇，会动。你的爪子好顺哎。什么事啊？哦，他还要我给他按摩。啊，是哦。嗯。不给他按摩，他要抓我嘞。他要按摩了。哦，你按摩。你看他要按摩。不按了，他又挖哦。哇，它蹲下来了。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这么乖的猫。我们在这里玩猫玩了30分钟，没有别的行人，也没有车进来，好满足哦。你们要健康的活着哦。我们还是没有忘了要继续找牛，因为这条小路旁边都是牛舍跟农场，我们就想说直接找人问，但好像都没有人。这里Hot Dog Land，对，
也是一个牧场。很多人都物。对啊，这个我都不知道能不能进去。它有卖冰淇淋，所以应该可以进去。可是没看到牛。哪一个？后来可能因为我们骑车的噪音跟奇怪的打扮，引起一位阿伯起身注意，我才终于看到有人，赶紧下去问。哪里？我怎么没看到？我下去，我下去。あ、すいません。ちょっと聞きたいですが。ちょっと聞きたい。いいよ。我问了阿伯哪里有牛可以看，他说前面有一个红色的屋子，在那边右转或许有，但是几点会放牛出来吃草他就不知道了，因为不是他的牛。阿伯还配合我很烂的日文，比手兼画脚回答，太感谢了。而且这位阿伯还蛮热情的，有冲绳的感觉。那边往右边走，有一个红色的。嘿。啊？あなたのお国はどこですか？お国。国台湾。おイエーイ。你好，谢谢乌龙茶。啊，すごいね。台湾大好き。啊，ありがとう。我们就照阿伯说的方向出发，果然。那里放出来了。那里还有车。2只啊，而且那里还有车还有人在这个。对啊。这里看起来是可以一边看富士山，一边露营，还可以看牛吃草的地方。回来查之后才知道，这里是一个牧场兼露营地。虽然牛的草场不是正对富士山，不是我预想中的画面，但还是很棒的地方。我很喜欢喝牛奶呢，都是喝你们的牛奶。我都喝你的牛奶。这只是小牛，小牛。你的头怎么都跑到这里外面来了？小牛，哇，你的眼睛好漂亮。我早上才吃牛冻。啊，对哦，早上我有吃牛冻。ごめんなさい。朝雾高原海拔大约600到1000公尺，气温全年都比平地低，很适合怕热的乳牛，也因此在这里发展起落农业。2023年时，这里就养了4633头牛。我们到这里的时候已经3点多了，沿途只看到这一群牛，所以我猜这里的牛可能是早上水汽比较多，气温也比较低的时候才会放出来吃草吧。有看到牛在富士山前吃草的同学，可以留言来告诉大家一下，你是什么时候看到的吧？我们拖拖拉拉，看到都过4点了。11月底的太阳这时候就已经很西斜了，虽然舍不得，还是要尽早赶路，以免天黑了还要骑车。但我们在半路又遇到了让我们停下来的东西，这是真羊。跑到外面来？那只怎么跑到外面？对，怎么跑到外面？这是它的饲料。哇！哇！
那只站在上面。来了。这里有喂羊的，小只的跑出来。是，然后一杯100元，可是我现在没有100元可以找，他们看到人全部都过来了。刚刚怎么没有看到这一群？对不起啊，我没有100块可以买饲料。这只是啊，你怎么跑出来？你怎么跑出来了？这里没有牧羊犬，把你赶回去。那只小只的跑出来。小只的。那只小只的跑出来。别。它不怕人呢。我没有100块可以买饲料了，对不起。又有2只小只的。那个小只的羊哦，从这个缝一钻就跑出来了。那一只一直在看我，那一只，那个眼神好好笑。我很想摸你们，可是我上次摸过你们后，那个味道，那个手的味道洗不掉。你是前辈的，他是老大。你胡须那么长。好可爱啊！跳。好高，跑到我的脚上，跟狗一样。这只小羊跟狗一样。你不要再往外跑了。意外遇到这一群好好玩的羊，虽然羊骚味很重，但是它们都不怕人，而且表情都好有戏。然后小羊也好活泼，好可爱。乱骑小路遇到这一群羊，真是让人开心的意外收获。咬着越跑越远了。小羊，你回去了。回去。不要再跑到马路上了。危险了。不要再跑到马路上了哈。离开小羊后，我们就在跟太阳下山的时间赛跑。傍晚风已经很冷了，骑得不是很舒服，但也就是因为傍晚，才让我们在半路看到被染红的富士山，我们又被那种神圣的美感吸引住了。这里，录一下。这里是往明泽村的县道71路边的一个小径。这里不是最漂亮的红富士景点，但目视的距离很近，金红色山顶矗立的感觉，还是让人心生敬畏。我们还是天黑了才到达今晚的住宿。今天订到一间在明泽村的拖车屋，它是一个独立的小屋，有厨房、IH 炉、电锅、微波炉，还有小冰箱，也有锅具跟餐具，可以自己煮东西吃。床位是上下铺，总共有4张床，外面还有一个小客厅。厕所、洗脸台、淋浴间也有毛巾、沐浴乳，房间整理得很干净。房子的地板有铺地暖，进屋后就完全不冷了。外面还有一个露台，车还可以直接停在门口，太方便了。
既然有厨房，今天就去超市买东西煮火锅啦。买了鲑鱼肚来煮，可以吃到热乎乎的火锅跟青菜，还有牛烧肉，太满足了。我们在找牛的过程里，经过了一个名叫福摩托帕拉的营地，它就正对着富士山，非常大，车子可以停进去，也有小木屋可以预定。我们没有装备，所以没去。但自驾开车来朝雾高原的，建议可以排1天露营行程，看能不能晚上看满天星斗，早上看雾气缭绕的富士山咯。